我爱人当时是骑的时候有个大学生突然看手机。 跑步把我爱人整个给撞倒了，最后我爱人当时就胳膊这儿粉碎性骨折小块，那个大夫跟我说是，做手术只能进我自己就是进我们医生最大的能力去给你夫人到把这个小骨头去拼接，如果拼接不成那块小骨头掉下来只能截去以后，后期要是有那个啥，就是人工移植那小骨头完了再给植进去。所以你是把老婆安顿好了再来的。 对，我老婆当时现在是，可以说的老婆那个特别沉重，应该是个很爱老婆的人啊。现在正在医院里面躺着呢。哦，反正没有生命危险。嗯，现在是昨天做手术做完了，做完以后，因为我通过节目我必须来，所以家里面就安顿我的妈妈跟我的爸爸，到时候看我的爱人。就他很珍惜这份求职。 要老婆发生这么大的事儿，但他还是准时的赶到，是吧？嗯。那你想去哪家企业？有做准备吗？有做了解吗？我就是想那个去一家内蒙的企业，因为我现在在内蒙呼和浩特市上班，我那个，因为我爱人现在又出现这种情况，我求职肯定是只有求职在我当地，我能，陪伴我的夫人，好好照顾我的夫人，照顾我的父母。 我们这儿有哪个单位在内蒙古是有职位的？有吗？包头有，包头有，没有呼和浩特的，只能在那儿吗？因为那没有啊，怎么办？没有，我就今天就先来面试，那我只能就是家里面先照顾我的夫人了。那你做什么呢？只做销售吗？现在。 我在美团也上班，因为减完肥中途就是回家2年，因为欠的外债欠的太多了。我在美团上班，而且我每个月还是占里面的第一名。他是个外卖骑手啊，对。但可惜啊，今天没有内蒙的这个内蒙古的这个职位。对，你只做销售吗？我其他也都能做。什么？就是。 外卖系列，外卖啊，我送外卖。我们这没有，或者就是销售其他产品也行。当然，销售什么产品？我之前是一直以乳制品为主，就是当时就是说有，十二年这没有啊，没有乳制品。<笑>那我就只能先陪伴我的夫人，先照顾她，把她照顾好。那个我来给你提个建议吧，我觉得老婆的这个伤啊，可能过一段时间会好。 男人要从长远的这个大局出发，因为我觉得北京的机会还是比内蒙的机会要多很多。我觉得你可以求职，就把区域放宽，可以3个月之后再入职，这个没问题。不要把路全绝死。但是由于现在房子都买在老家了，孩子现在也在护士上学，所以那个，谢谢您老师，我现在暂时不考虑一线城市。 北京这边工作，谢谢。其实你是因为在因为太胖了，然后离职的，上2份工作。你现在再回到比如说像伊利啊当地的企业去应聘，我觉得你其实还是有优势的，毕竟你的经验，跟渠道商或者商超打交道这个经验还是有的。对，尝试过吗？因为伊利就是说这些客源什么的，我现在都有，因为我跟客户这些关系也都比较好。对，这是你的优势啊。涂老师，我稍等一下，我看他有没有这样的机会啊，就是说，因为我这边投资了一家公司，就鲁班是在做供应链的嘛。那内蒙那边其实不管是乳制品还是肉制品，其实有很多原产地的。所以你一会儿台下可以加一下我助理的联系方式，回头我们可以看一下，比方说你一边做骑手，另外一边你做传统的这种销售和供应链这一端的事儿，也许能补充你一些家用。好，谢谢您，谢谢老师。 大家都喜欢你，来第一轮选择去火力。好，台下去联络给你发出邀请的企业家们，好的，好不好？好，只要一个人奋发向上，人品正直，他总会有他的机会的。
好不好？谢谢你。好，谢谢。再见。谢谢。嗯。